德国豹二主战坦克不仅在德国陆军，在荷兰、瑞典、丹麦等国陆军也是主力坦克。它战斗权重 55.15 吨，在世界主战坦克中属于比较重的。车体长 7.72 米，全车长 9.97 米，车体高 1.769 米，到炮塔顶部高 2.48 米，火线高 2.01 米。它能翻越 1.1 米高的垂直障碍，跨越3米宽的壕沟，爬坡度 60%。 公路最高行驶时速72千米每小时，越野最高速度55千米每小时，机动性能优秀，这主要得益于一台1500马力的涡轮增压柴油机。德国在柴油发动机上的技术水平傲视群雄，豹二这套动力系统几乎成为现代坦克的标杆。主武器是一门 RH120 式滑膛炮，口径120毫米，炮管长 5.3 米，是口径的44倍。该炮由莱茵金属公司研制，工艺先进，性能出众，美国 M1、日本90式的坦克炮都是引进这门炮的技术工艺制造的。甚至可以说，西方主战坦克用的大多就是这门德国炮。豹二坦克装备部队后已先后发展出 A1、A2、A3、A4 等型号，这里展示的是豹二 A4 型。后来为了提高防护力，炮塔前加了一套楔形的附加装甲，形成了豹二 A5。随后又把44倍口径身管的坦克炮换成55倍口径身管的，火力更加强大，形成的豹二 A6。 全车长度增加到 10.97 米，战斗权重增加到 60.3 吨。现在豹二系列是西方国家，特别是欧洲国家装备最多的一型主战坦克。